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慢生活。现在是一月份，我的小菊花，幸存的小菊花终于开花了。原来这里种了好多盆，都给动物啊吃掉啊，或者太干啦，反正就剩下这两棵可怜的小菊花们终于开花了。加油加油，我摸索出经验以后，让你们越种越多，越长越大。我的小菊花也正在盛开着，菊花黄了，秋天到了，现在秋天已深了。我的小菊花基本上全部盛开了，今年已经不错，先生存下来开花，希望一年一年越长越大，好不好？雨中的小菊花更加的娇艳了，记录下来你们最美的样子。我的小石珠花现在在这里开得更艳了，没有辜负我这两颗。雨中的石珠花好像有一点水，就显得特别娇艳，在这边在长大，这一颗也在一边开花一边长大。我的玛格丽特虽然有点过季了，现在十一月了，但下过一点雨，然后粉花带露，也挺可爱。我的玛格丽特十一月份虽然花少了，但是还是挺有生命力，它们还是有一些花苞苞在开，就是没有十月份那么满，但是也还不错，它这种粉粉的挺漂亮的。这颗马缨丹上次稍微修剪了一下，现在开得蛮艳的，不错，在这一块装点我的花园。这颗马缨丹越长越艳了，挺大的，在这边刚好填补这个空缺，有一片艳丽的花花也挺好的。来个远景全景看一下，挺大的呢。再修剪修剪，慢慢让它剪出造型出来。晚上下过一场雨以后，我的胜利玫瑰越发的娇艳了，真棒！你们都好棒哦，越长越大，而且它很多嫩芽，玫瑰都是靠嫩芽开花，说明它很健康，在这里很适应。这些我扦插的，应该算最成功的。这边也是扦插的，都不错，挺好的。最娇艳的还是我的玫瑰，这黄色的胜利玫瑰，我扦插的都已经这么大了。
现它的花特别多，重重叠叠，一束一束。它是不是去看一朵一朵？它是看一束一束，一丛一丛，也挺好的。嗯，它们还这么能开花。11月份的花不是特别多，还是以玫瑰为主，特别是这个胜利玫瑰，是我前插的，好像它们花开不断，还不错。它们应该算月季，月月开，天天开，哈哈。这颗小玫瑰也开花了，这是我前插的。虽然还那么小，但是它活了，开花了，那就好。愁生不愁长啊，只要它能够活下来，就可以慢慢长大了。这个花也挺漂亮的，很艳丽。这颗奥斯汀玫瑰 James Gavy 移到这里，最近没有路来捣乱，倒开了一些花。看来那个栏杆拦起来还是有点作用呢。这样子，如果它们不捣乱，那应该是会越开越多。它们就可以慢慢把这个栏杆爬起来，爬满，那就好了。这两天下过两场大雨，菊花开得更满了。菊花开的时间也蛮长的啊，不错，加油！11月份这个菊花应该是新开的，它们开了一个月，整整一个月，现在慢慢要接近枯萎了。11月份基本上就是这些花了。谢谢你们的开放啊！再接再厉，明年开得更好。谢谢。